为医者，必当先具佛心，先医己心，而后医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健康1分钟，关注小易细解中医养生。衰老是一个缓慢前进的退化过程，主要表现在我们的五脏虚损、精气神减弱。其中肺对人体的生理和病理的影响不容忽视，因为生命之动气、益宗气的生成和与其密切相关，并随着肺气宣发速降出入不达于全身，滋养我们的肺腑的经络、四肢的百骸、五官九窍、骨肉经脉，是推动人体呼吸和循环的一个动力。肺主呼吸，有时候呢，我们肺的健康跟我们身体健康也是息息相关。当我们的肺功能出现异常的时候，往往容易导致我们外感风寒、风热。那么今天呢，教大家来按摩一个穴位，来帮助我们调理我们的肺脏，缓解这些身体的毛病。今天我们要按的是我们的印堂穴。印堂呢是人体的鱼穴之一，出自扁鹊神鹰针灸玉龙经，属于经外奇穴。印堂穴呢，在我们两个眉毛的中间，这里有个明显的凹陷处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印堂穴。我们按的时候呢，可以用我们的大拇指稍稍用力向下按 0.5 寸，按多久呢？我们按5秒钟，然后松开休息5秒钟，接着再按5秒钟，一共按20次。经常按一按可以帮助我们避免外感风寒风热。大家一定不要偷懒，在按的时候呢，时间做一个估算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感到酸胀也是很正常的。我们身体的每个穴位都有很大的功效，值得我们去探索和学习。其实健康很容易，每天注意自己的生活习惯、饮食习惯、生活规律，多运动，每天坚持按摩自己的穴位，给自己一个全身的按摩，也是一个调理自己好身体的时候。好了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